再来看到不少影迷都在期待的这部电影《变形金刚四》，但是上映之后没有受到太多的好评哦，反而影评认为说啊，这《变形金刚四》没有剧情，而且是在香港取景，添加了过多的中国元素，感觉很轻中。再来就是他们的植入性行销好多。Humans are hunting us, but I fear we are all targets now.第三集被摧毁的狂派密卡登透过借尸还魂将宇宙能量转到香港，柯博文的狂派展开激烈厮杀。香港会议中心、中银大厦、政府总部全遭毁损。40分钟戏份，香港取景，画面精彩，但影评却不怎么样。根据网络声量排行榜统计，民众意见第一名认为电影没有剧情，第二则是在大陆取景，加入过多中国元素，很轻松。第三则是延续第三集，免不了植入性行销。卤味品牌轿车，男配角喝大陆某一款牛奶，连台词也是厂商名，电脑 logo 随处可见，这种酷炫打不坏的车子自然也是厂商植入行销的重点，大黄蜂就是经典车款。不过电影精彩特效还是让不少影迷大赞，爆破场景也看得很过瘾，还有网友说第四集就是爽片。如今电影还在档期中，不管电影是正面还是负面评价，变形金刚都已经在台掀起旋风。东森新闻社会中心在台北报道。